欢迎收看东桥到你家，耶！哇，没想到我们这个系列暌违了三年多，竟然还有出现第三集。对啊，以平均一年一部数在更新，真的超级无敌慢的。好，那我们现在就来拜访我们的来宾吧。欢迎光临包伯的家，耶！今天的主人是包伯，在东京住了十年，目前住在高原寺，担任的是 IT 顾问。终于，包伯在。去年的年终的时候终于搬家了，所以这个家包伯还蛮喜欢，所以想介绍给大家看。这个房子它的房型是怎么样呢？它是 2LDK， 也就是说有两间房间，然后一个 living room， 一个客厅，然后一个 dining room， 就是可以吃饭的地方，跟一个 kitchen， 就是一个厨房。我们就先请包伯帮我们介绍一下玄关空间。那我们要介绍一下，其实包伯还蛮喜欢的鞋柜，讲讲。那这边其实就珍藏包伯的23双鞋子，那大家可以看到，如果有玩鞋的人可能会知道，就有一些鞋子其实是很难抢到的。那因为包伯鞋子还算蛮多的，所以我们还特别的买一个这个架子，就是放我女朋友的鞋子。好，那我们一进门之后，经过玄关，我们第一个让大家看的东西是包伯家的卫浴设施。哎，哎，欢迎光临，耶！对，那可能像现在台湾新的房子一样，就是日本的房子其实也都蛮多干湿分离的，所以像这区就是洗澡的空间，那这边呢就是有洗衣机、热水器。那蛮多人的家其实热水器是在外面，但我们家就是热水器是在房子里面，所以热水器有占一点的空间这样子。啊，我这边有一个小问题发问，对，就其实。观众朋友如果没住过日本，应该不清楚。像台湾人啊，大部分洗衣机都是放在室外。对，但其实是不是日本基本上都是室内？对，大多数是室内。其实我不是很清楚那个原因，但有可能是因为洗衣机的声音太大声。那如果晚上洗或是怎样，有可能会吵到邻居，所以放在室内的话，其实应该会比较好一点点啦。对，而且通常都是跟卫浴空间在差不多的地方。对。然后而且我记得他们底座都会有一个塞好一个。专门就是要放洗衣机的地方。对。好，那我们再进来看一下卫浴设施的一些摆设好了。那就是我其实还蛮注重收纳的啦，所以就是我们这边会有收纳牙刷的地方，然后这边是一些化妆品跟保养品，然后在下面呢，这边就是也是很多无印良品的收纳柜啊，那就有放各种不同的备品啊，比方说牙刷、牙膏，然后衣巾，然后还有一些牙线等等的东西。那日本的住宅空间啊，就真的蛮小，所以我们会刻意买一些有带磁铁的收纳用具，像比方说这个就是洗衣精，就可以用磁铁把你的洗衣精的那个盒子把它直接贴在洗衣机上面这样子。那像这个就是放一些洗衣袋的，然后在这边呢，其实就是放浴巾，所以这个也都是磁铁，你要拆下来的话，其实都蛮方便的，然后就把它贴回去这样。哇！欸，我觉得你们家怎么讲，用色很大胆，就是直接一大堆红色的门这样。对啊，这个房子是属于设计师风格的房子，叫日文叫 designer's mansion 这样子。所以你刚刚讲的是英文。designer's mansion。哎。所以等一下大家进去客厅的时候就可以窥见一般的这样子。那我们现在来带大家看看我们的厕所。欢迎光临客厅，大家就可以看到浓浓的清水混泥土的那种感觉哈。那大家好像每次来拜访包伯家的朋友，都会觉得包伯家有点像是样品屋啦。因为其实我们没有放特别多东西，但是我们放的东西都 make sense， 就是很有意义的。对，其实即使在台湾，也比较少见到说家里是做清水模的。对啊，但是有一点坏处就是说冬冷夏热，但是好处就是真的很漂亮。好啦，我们进来的第一个空间呢就是厨房啦。那包伯小小抱怨一下，这厨房其实它位置并不是很大，所以有时候煮菜啊或者怎么样的话，就可能一转身就会撞到东西。厨房的收纳对包伯来说也是非常非常重要。那我们就慢慢一个一个看吧。延续了刚刚那个 designer's mansion， 它这个也都是红色的门这样子。假如是有一点点乱啦，但我们已经尽可能买很多不同的收纳的东西。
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下面，那这边也是有一点点乱，但是也是放就是我们居家需要的一些备品啊，比方说垃圾袋啊。那这边也都是放一些厨具啊备品，然后这边也是就是放一些锅碗瓢盆啊等等的东西，放一些传说的厨具啦。对 对传说的厨具，因为我女朋友还蛮喜欢做菜的，所以我们其实那种调味料啊就是很多，像我们这边就是摆有副烤箱功能的微波炉，然后这边就是冰箱。其实我们原本想买大一点的冰箱，但这个区域真的是有点太小了，所以就是冰箱只能塞一种比较小的两门的，然后也不是很高的。这个区域就是我们的 IH 的炊饭机，就是煮饭的中文叫什么？电锅。电锅，电锅。然后这边是水壶，然后下面当然是家里必备的大铜电锅啦。它这边就是包裹放单层吸尘器的地方。那这整个架子机都是无印良品的，然后它是不锈钢的嘛，我还蛮喜欢这个东西的。好，那我们家呢，就是 dining room 跟 living room 客厅其实是合为两融为一体。但由于呢，一般的家它会把阳台算进去，所以其实实际上如果57平方米有阳台的话，看起来客厅不会那么大。但我们的是没有阳台，所以57平方米的这个活动区域看起来蛮大的。那我们 designer's mansion 啊，就是它的墙壁是以灰色基调为主，但我们的地板其实木头色，所以我们整个房间的设计的概念就我们的家具都找。灰色跟木头色，感觉不会让颜色太跳痛这样子。那为了配合清水混泥土的灰色，我们其实家具很多都是买灰色的。那像比方说这个啊，就是全身镜，我们就是买灰色。那这还不错，它是我是也不知道什么材质，它就是不会撞破一个材质。然后它那个其实这个玻璃也不算玻璃啊，就是它的反镜子，它的那个镜面有点软软的，然后你可以。一手就把它拿起来，还不错哈，对啊，还蛮喜欢这个垃圾桶的，就是它也是跟这个清水混凝土的颜色还蛮搭的。那我们就是有两个门吧，所以就是一个是可以丢可燃，一个是丢不可燃这样子。嗯，我觉得这个还蛮有那种工业设计风。对啊，跟这个很搭，还不错。我不知道是 designer's mansion 是有什么特别的设计灵感还是这样，但它这其实上面有很多不同的洞，一颗一颗的洞。然后有些洞里面会有一个这个东西，不知道设计师的那个建筑师可不可以帮我解答一下，这到底是拿来干嘛的？但是总之，现在被我们拿来用，就是挂画或者挂一些就是设计品，像比方说这是我女朋友设计的东西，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用这样挂在这边，我们就不用担心那个用胶带或怎样把那个墙壁粘的到处都是这样。那我们的多数桌子跟椅子都是买无印良品跟尼多里的，因为价格算是比较合理一点点呐、啊。这边有个小小的特色，就是它可以摆放餐具，但你可以看里面一点餐具都没有，哦，还蛮方便的。对啊。好，这就是我们的 living room 客厅的地方啦。也不是很大，但是还蛮 cozy， 就蛮舒适的吧。那这是包裹的电视柜，然后我们这个电视是买 LG 55寸的吧，它刚刚好跟沙发的距离，我觉得还不错这样子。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买 JBL， 它好像叫 Soundbeam 吧，就是基本上它会去侦测房间的范围，然后它可以做环绕音效的感觉，所以不用就是买太多。叫什么 speaker， 就直接用一台就可以有环绕音效的感觉。那下面是鲍勃最近的新宝贝啦 ，PS 5啦，对啊。那大家看看鲍勃的房间。那鲍勃房间的床就是基本配备无印良品的床啦。那我这个床垫是用那个 Tempur。我不知道中文叫什么，反正它就是一个好像丹麦还美国牌子，我不是很清楚。然后它就是那种记忆，算是记忆型的吧，所以就睡起来非常非常舒服。那因为这是冬嘛，所以其实它原本是在地上的。那我想说，就是算了，搬过来之后，这一个冬也不是很便宜嘛，所以我就想说，那我就直接把它架在这个床架上，然后就发现睡起来其实蛮舒服的。那接下来介绍就是这个，就包勃很喜欢收纳，所以。
这是我们的床下有两个也是无印良品的收纳区域这样子。那包包就放了一些自己的包包啊，或是像床套啊、枕头套等等的备品这样子。那因为放了两个，所以这边也还有一个这样子。因为现在是冬天嘛，所以包包就会把夏天的衣服放在这边，或者平常在居家穿的衣服放在这边这样子。那因为要防尘嘛，所以我们又特别再买一个这个架在上面，就不会让灰尘跑进去。那这边就是包伯的工作或是娱乐区了。这边真的是花包伯非常非常多的时间才设计完成。那里面有很多不同的细节，想介绍给大家看看。那这个东西是 BenQ 的，算是 monitor 屏幕的灯吧。因为包伯刚买这个屏幕的时候，发现好像眼睛会有点不舒服，所以才听就上网查才知道说，好像其实要买的这个东西会对眼睛比较好，因为它这边有打光下来，比较不会让光直接射到眼睛上面。那这还不错，是它这边有个调节的东西，我们把这个打开哈，然后可以自己去调这个色温啊，让它你想要白一点或想要黄一点都可以，然后还可以去调它这个，你要它的前面亮。你要它只后面亮，或是你要它两边都亮都可以这样子。所以你即便是关灯起来的时候也会让这个房间有一定的亮度这样子。然后另外呢，就是包括自己也蛮喜欢，就是应该说 monitor arm 吧，就是可以把 monitor 架在一个算是手臂上面，你可以去调整你自己喜欢的位置这样子。那包伯在细节上也是下了一些功夫啊，虽然我房间没有很多摆设，但是每一个摆设其实都是我认真去挑选。像比方说这个金工的闹钟啊，它就看起来有点像足球赛有的一个闹钟这样，体育赛事用的闹钟。那这个呢是 Snow Peak 的，算露营用的灯啊，所以你可以这样把它拿起来啊，然后关掉，然后打开去调节它的那个亮度。算是你的夜灯吗？对对对对对，所以我平常其实会把它放在这边，睡觉的时候会把它放在我靠近我床的地方这样子。然后它直接是用 USB 就可以充电，所以还蛮喜欢的。那这个卫生纸盒也是啊，就是有特别去买那种设计师款式这样子，要换的时候也是蛮方便的。那之前包伯也买了很多电脑椅，那其实有时候不好电脑椅让背不是很舒服，或者有时候那种比较不好的皮革，那个坐久之后那个皮会直接脱落，所以这次包伯就算是花大钱吧，买了一个 Herman Miller 的椅子，就是哇，整个坐下来就觉得好像可以让我的坐姿稍微再端正一点点。好，我怕观众们不知道这个有多贵，对，这个日币应该是200,000。左右吧，台币多少？换算成台币是45,000左右，5万，对，4万到5万左右。它是很有名的椅子的牌子，对，舒服。那桌子呢？包伯想要有买简洁有力的桌子，所以也是买日本的品牌叫 Okamura， 就是这个整个让人家感觉算蛮有质感的吧。那这边那个柜子也是 Okamura 的柜子，这样子。那电器多。当然线材也多啊，就跟刚刚客厅一样，包伯在这边也是下了功夫做一些cable management。我在这边也买一个这个，就是可以把所有的像插头啊、插座啊全部都放在这边。然后我也买了很多就是圈线的小物，可以让整个线不会到处落的到处都是这样子。啊，最后是包伯的衣柜，虽然没有很整齐，但是积了很多东西。那积了很多东西就需要非常非常好的收纳。我们打开看看吧。好，这边是包伯的，我们刚刚有说嘛，就是夏天衣服我已经放在床下了，那冬天衣服我就放在这边。由于包伯是帽子控嘛，所以这边又掉了一个，就是放帽子的地方。那上面就有一些比较平常不会用到的东西。那这边全部应该都是无印良品的吧？那有放一些像没有玩到的 PS4 啊，或是另外一些包包，然后还有放就是摄影器材、一些大灯等等的。那下面呢？也是放了很多无印良品的，然后比方说内衣内裤啊，那在这边这个就是我的行李箱。好，那我们接下来呢，按照惯例就要进入访谈的这个 part 啦，啊，访问一下我们的来宾。
好，首先第一题，我们还是不免俗要讲一下，请问你是谁？最熟悉的路人是不是？对，对啊，我是包博，我是东一走桥的另外一半。那我在日本工作，好，在日的上班族嘛。对，好，好，那首先就要请问一下，你在日本几年？那为什么会来日本呢？我2012年的九月来，所以应该是10年又几个月了。为什么当初会想要来日本？应该就一直很想要在国外工作看看吧。那美国有点太麻烦了，你要读完书之后在那边找工作，那找不到工作就反正就要花很多钱了。那日本就有打工度假的机会嘛，所以当初也没想说那也试试看打工度假。对，然后后来发现说，好像这个地方还蛮宜居的，那就找到一个正式的工作就留下来。对，那我这边帮他补，帮来宾补充一下，什么东西啊？就其实因为他的故事讲的比较简短了，对。那他跟我聊天的时候是有讲到说，他其实，在从航国高中之类的吧，对，然后就。或者说大学，那就自助旅行来日本各地玩了不下10次吧，差不多十几次。对，尤其东京就来了5-6次以上了。对，你要想想看，那个年代其实是没有 Google Maps， 没有任何什么鬼东西。然后他学生，他连一张信用卡都没有的一个人，那他就自己来日本玩了十几次。对，然后是在这种对于日本的喜好之下，才促使他听到说哦。有日本竟然有打工度假，对啊对啊对啊，才申请过来的。原本是真的很想去美国啦，美国读书，美国住，但是后来发现就真的很难达成。那日本这么方便，那么近，然后文化又蛮相近的，我自己也来玩过很多次 ，Why not？ 对不对？对啊 ，Why not？ 而且他最厉害的是，他即使直到现在也没办法用商用日文。对，这个厉害是好像有点讽刺的厉害，是不是？没有，我觉得厉害就是说，虽然看似很 determined， 但是呢又不会日文，但又 somehow 可以想办法。就是蛮厉害的，好像又不太努力，好像又蛮厉害的，蛮特别的。好，那请问一下，你是做什么样的工作？我现在是 IT 的 consultant， 基本上就是帮公司优化他们的系统。对，那在日本这边一直以来都是做这个工作吗？没有没有，我第一份工作是行销吧，在一家很小的日本公司做了2年之后，然后后来接下来的7-8年就一直是同样的工作。好，了解。好，那请问一下，家里住的区域就是目前住的区域是哪边？然后还有为什么会选择这个区域？这个区域是中野区，但严格说起来，它不是，它离中野站比较有点距离，它是高原寺。那为什么会选这个区域？其实也是因缘际会，因为我第一份工作其实是在新宿，那我后来就是我朋友推，那我最以前是住板桥区，对，后来住久了之后发现不是板桥捷运站哦，是板桥区，对，那边也是有个板桥站啊，对，那是JR的板桥站这样子，那板桥站里。就是新宿也没有到很近，也没有很远啊。但是后来就是想，我朋友推荐说，高原寺这边环境还不错。对，那离新宿很近，大概坐快车的话大概6分钟嘛。所以我就搬到高原寺这边这样子。那后来就其实就一直8-9年都一直住在这边嘛。即便是后来搬新家之后，其实也是从高原寺搬到高原寺。对，好，那。为什么有搬家机会，然后你还是选择住高原寺？可不可以讲一下说，高原寺你觉得这边的优点是什么？对，这边离新宿很近，所以而且它不是那种很大型的观光区，所以其实不是很多游客会来这边玩的，还是有的游客，但通常是喜欢古着的一些游客吧。那这边就是很宜居，然后很多就除了可以买东西、吃东西以外，那也有很多很生活化、很机能化的东西，比方说。超市、便利商店，等等的。那离新宿很近，但它的房租其实也不是很贵，所以这就是我选择这边的一个很大的，或几个很大的原因。好 ，OK，然后最后就是我们这个整个单元最重要的问题啦。对，请问一下，这个刚刚说是几平方米？2LDK 57吧，57还是57平方米的这个设计师的曼雄，请问一下。一个月的房租是多少钱？一个月的房租，18万日币。没错，这就是这整集的重点啦。对，他就是前面15分钟都不看，这样子跳到最后这一段这样。前面应该已经二三十分钟了。但其实18万并没有很贵啊，因为我们当初在
找房子的时候，其实我们看了很多区域，也不是我虽然很喜欢高美斯这边，但其实我也想尝试看看其他区域这样子。找了，当然我们不是找那种惠比寿啊、广尾那种那个中目黑那边是完完全全住不起，而不是找那种青城百合、江东区或是文京区。后来发现，好像看久了之后，其实这边的房价还是比较便宜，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我们第一个看到的房子，我们第一看还真的蛮喜欢，就赶快租下来。所以从看到租下来其实没有花一个月，对、然后现在也是蛮满意的，对，也不会后悔说当初为什么不看多加一点这样子。好，太好了。那我们最后的一 part 呢，就会请我们的来宾，一直说他是来宾，对，好，请我们的来宾包伯呢，带我们到他们这个高原式住家的附近，然后商店街带大家去看一下这附近的环境啦。好。那请问一下这边这条商店街叫什么呢？这一条叫根生通商店街，那其实只是高原市众多的商店街的其中一条。那这边离包伯家应该只有走路一两分钟就到了吧。啊，这边生活机能真的很好啊，有一些古着店啊、餐厅，而且是那种排名分数很高的餐厅，然后也有一些 supermarket 啊等等的，所以基本上我们走一两分钟出来就可以买到自己想要买的东西，真的很方便，住在这边真的蛮开心的。我身后方这个 Jump 肉铺啊，就每天白天吧，平常也都大排长龙，大家都在买肉，应该特别便宜吧？我记得。那包伯后面那一家超市啊，什么新鲜大麦，其实包伯偶尔会来一下，因为这边肉真的蛮便宜的。我们刚刚带大家来吃这边非常知名的冲绳料理爆品，那吃完之后呢，我们就要回到车站喽。我们现在来到车站了，那最后请问一下，你家到高原市车站的距离大概是多远？七分钟左右，哇，还蛮近的。对 ，OK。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东桥到你家第三集喽。好，大家期待明年的第四集是不是？我们再2024年，对不对？再看看什么时候可以约到来宾吧。好，那我们就要欢送我们的来宾回家啦。好，拜拜。好，拜拜。哎，你今天晚上其实不是住我家吗？对，但我们这个 routine 还是要做到的。好，拜拜，再见。